即时新闻综合报道。过年期间，高雄新地标港山之眼吸引民众造访，由于旅客众多，连假期间衍生不少乱象。有一名摊商在 DCARD 贴出照片，许多游客无视警告标语，跨越管制区拍照，直接走进草地等。摊商大叹，有什么资格指责中国客的水准。一名摊商贴出照片表示，许多到港山之眼参观的游客无视禁止跨越的标语，直接走上草地拍照坐着休息，即便服务人员一喊草地不要进入，部分民众人直接从服务人员旁边踏入草地。帖文摊商感叹，在我心中冒出了一些小问号，当某些台湾人在嗤笑中国人的时候，真的看不到身边发生的事情吗？该摊商坦言，园区仍有要改进的地方，但警示牌和标语一开始就不会少。他痛批一堆台湾人选择性眼瞎文盲，今天你们真的摔小从旁边悬崖掉下去，谁要赔？问问自己，看看身边台湾人水准真的有多高吗？网友也感叹，台湾人本来就没有比较优越，做过服务业的就知道，以前在机构服务最讨厌的就是台湾人。不过也有人认为各国都有这种人，不是自没水准的人是不分国籍的。